天给姐妹们分享一个全家都爱吃的葱烧豆腐的做法。盆里加葱段，1小勺盐，1勺鸡精，1勺白糖，2勺生抽，1勺老抽，1勺蚝油，半碗淀粉水，全部搅匀。锅里热油，焖豆腐下锅，用勺子㧟成大块，小火慢煎，煸焦黄倒料汁儿，小火咕嘟到汤汁变浓稠，葱烧豆腐就好了。美美的，姐妹们，看我今天在家花几块钱就能做出比肉还香的菜团子，皮儿薄馅儿大，还特别健康。胡萝卜洗干净，给它擦成丝儿，再准备一点香菇和一把菠菜。锅里水开，加1小勺盐，一点点食用油，把菠菜放进去，给它焯下水，焯到变软，立马给它捞出来晾凉。接着给它挤干水分，切成小段儿。胡萝卜和香菇一样的方法，挤干水也给它稍微切一下，全部放到一个盆里。接下来炒上2个鸡蛋，咱们边炒边搅，把它炒得碎一点。炒好倒到菜里头，盆里加1勺盐，1勺13香，1勺鸡精，1勺蚝油，1勺食用油。拌匀以后再加上1勺面粉，这个面不能放太多，给这个菜增加一个粘性就可以。另外拿一盆里边舀点玉米面，抓一点馅儿，给它团圆，捏得紧一点。团成一个这样的小圆球，放到玉米面里边，给它滚一圈，拿出来继续捏一捏，把里边的这个水分再给它捏出来，再滚一圈，继续捏。大家根据自己菜里边的水分，重复上2到3次就可以。这样的话，它蒸出来不容易散。最后再来一圈，一个菜团子就好了。放到刷好油的篦子上，水开，给它上锅蒸上10分钟。蒸好啦，来看一下，又有粗粮又有菜，蘸点油辣的蒜汁儿。美美的，今天给姐妹们分享一个特别简单的桃酥的做法。盆里加85克玉米，240克低筋面粉，全部搅匀。碗里加3克蛋黄，50克白糖，3克泡打粉，2克小苏打，充分搅匀，加到面团里，用手翻拌匀，整理成一个面团，揪出一块，团成一个小球，每个40克左右。中间摁个窝，撒点黑芝麻，烤箱170度预热5分钟，放进去上下火170度烤20分钟，烤好啦。满屋飘香，特别酥，美美的。今天给姐妹们分享一个孩子们特别爱吃的卤肉饭的做法。五花肉切细条，锅里热油，五花肉倒进来，小火煸炒，加少料酒，去腥生香，加洋葱，继续炒软，加屏幕上香料，炒出香味儿，加2勺生抽，2勺老抽，全部炒匀，加开水，3克冰糖，炖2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加鸡蛋，再煮15分钟，鸡蛋入味儿，大火收汁儿。锅里水开，加勺油，1小勺盐，青菜放进来焯下水，舀上米饭，放青菜，卤鸡蛋，浇上卤肉，看着都好吃。美美的，姐妹们注意看，白菜里边加上面粉，搅一搅，出锅就是人人都爱吃的白菜新吃法。白菜洗净切成丝儿，里边打一个鸡蛋，少量多次的加入面粉，边加边搅。觉得干的话，可以再少来点水。最后给它搅成一个有筋性的面团，盖上盖子松弛20分钟，然后给它平铺到菜刀上，给它压平。水开，用筷子一根一根下进去，煮上2、3分钟，给它捞出来，浇上自己喜欢吃的菜，美美的。